前魏全龙队的外野手孙昭利嘛，那他每次上场的时候就是会摇屁股去抓平衡，所以他一上来，球迷都会讲说"有嘞有嘞"，就还蛮好笑的了。翻开尘封快20年的相簿，满满都是回忆，不只有一张张泛黄球员卡，经典的还有这个。这个就是特殊记录球员卡了，它就是单一的、比较独特的。那你翻开，你就会看它是职棒2年的防御率王黄平洋。从特殊记录球员卡或是整本魏全龙珍藏手册，就连过往比赛赛况都仔细手写记录。艺人赵俊雅可是标准龙迷。如果说现在有一个魏全龙队，然后大家穿红色的球迷啦，穿红色的这个 T 恤 Dragons 啊，魏全龙什么，然后摇一个红旗子，然后一片的红海，可能就会觉得这是一个这个青春的记忆啊，你觉得我会觉得很棒了。龙魂渴望再度复活，让赵俊雅这位老龙迷相当振奋，期盼魏全龙重回球场，和球迷一起共度一场场经典好球。这是1999年魏全龙3连霸最巅峰辉煌时期。鼎新魏家在接手魏全企业一年后，突然宣布解散龙队，从此背负20年骂名，也是龙迷心中的一大遗憾。如今魏全龙渴望卷土重来，各界既期待又怕受伤害。振奋人心了、啊、哈。乐见其成啦、啊。魏全确实是一个老牌子。毕竟伊是企业啦，人花了钱，花收的是收啊，这你嘛是无法度的啊。棒球这地安那经营的地啊，要赚钱，主要看你边仔物件尔。曾历经魏全龙时代的教练表示，若魏全龙真能复活，企业经营模式必须改变。毕竟30岁的中华职棒历经11季的4队规模，球迷们早就希望多点新意。经典老队若能强势回归，重燃龙魂不灭精神，势必为国内体坛再添能量。环宇新闻综合报道。